这个破电值几个钱啊？本姑娘买了，今日全场所有消费本姑娘买单。哇、哦、姑娘大气。从哪儿来的蛐蛐这么聒噪？我不管你有什么目的，赶紧离开我家，否则我对你不客气。于姑娘，我真的没图谋不轨啊。这布公子到底用了什么妖术？怎么会毫无灵力？莫非他真的不是北斗？不行，小姐，咱们可得当心点儿。此人周身布满妖气，似乎对林七哥很熟悉，不知此处还藏有多少秘密。于老板，顾公子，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你让我入股，我跟你分享最新的古玩情报。你知道位置，放了还有定位仪，你们合在一起骗我，你们就是基于我们灵犀阁的股份。世人只知灵犀阁是汇聚天下至宝之地，但你们可知为何取名灵犀二字？灵犀阁有一秘处，名为灵犀飞镜，可以送我们任何人。